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Yes 哥，有问题就找 Yes 哥。今天呢，我们聊一下这个中美关系啊，就是现在呢出现了一些新的问题啊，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这个对大家以后的移民有什么样的影响？就是现在呢，这个美国领馆的这个图标突然发生更改了，那这是不是意味着中美关系会变得更加的恶劣，或者是它会走向什么样的一个方向呢？然后这个对大家的这个未来的这个移民之路有什么样的影响啊？这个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下。首先呢，这个中美的这个冷战呢继续升级啊，这个升级呢目前来看大家受到的影响主要还是疫情的影响啊，其他的影响还不是很大。但是如果说这个冷战继续升级，那么对大家的这个移民的影响恐怕会越来越大。那么这个，很多朋友说："哎呀，冷战尽快的过去吧。"然后呢，这样的话呢，我的这个移民规划还可以慢慢的走下去。但实际上，这个涉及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冷战的周期到底有多长？如果说这个周期像这个美苏之间冷战那么长，30年，那这整整的就是大家的黄金时间就会耗过去了，对吧？所以，当然，如果说这个冷战的时间持续的不是那么长的话，那也许对大家的移民之路呢，还是没有特别大的影响啊。所以，这个我们得好好看一下啊，到底这个冷战周期现在是加快的呢，还是保持一个平稳？按照现在我们看到的各种事件的陆续的发生，我感觉这个冷战的周期呢，可能会加快。这个加快呢，对大家移民来说也不一定说是一件坏事，但是后面，朝哪个方向发展，恐怕也不是我们能够预见得到的啊。所以，我们先来看一看吧，就是这个是最新的这个新闻啊，说的是美国驻北京大使馆啊，突然删掉了"中国"这个字样。你看看啊，右手边的这个图片啊，这个图片右手边对应的就是美国驻华大使馆这个老的这个标识。最下方写的是北京点中国，对吧？你看左边这个对应的就是他们最新的这个图标啊，上面这个字没变，还是美国驻华大使馆，但是颜色发生了一些变化，然后下方改成了北京啊，没有中国这两个字了啊，没有中国这两个字了。然后下面有网友说啊，此事非同小可啊。这种更改彰显出美国政府对中国未来的构想，恢复中华民国的合法性，大陆、台湾都包括在内，推进中华民国的回归啊。他的预言呢，就是，以后在台北也搞一个美国驻华大使馆，然后下方写个台北哈，那不就是弱化？到底这个"华"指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呢，还是中华民国啊？这样的一个问题，对吧？当然，后面也有朋友反映说，好像在上海也改了。上海原来的图标呢是左边那右边这种美国驻上海总领事馆，然后呢下方写的是中国，然后现在改了，改成了什么美国驻华总领事馆上海。哎，但我不知道这个它是不是更改了这个上海这边如果说真的更改的话，这个改的也很有意思，把中国去掉，然后加上上海啊，可能都是要弱化，到底这个中共国是不是要把它给抹掉啊？这个应该说是跟中美之间的这个关系变得紧张，然后呢美国是想打这个台湾牌，是应该是有关系的啊，他是想怎么去打？这个也是大家需要注意的啊，就是到底是不是意味着美国要弱化中共国的概念？可能很多朋友也比较期待啊。如果说美国真的弱化中共国的概念，把所有的大陆呢也看成是中华民国的一部分，很多人期盼这样的一天早点到来啊。那你看现在台湾不是这个美国免签嘛，对不对？那如果说大陆的护照全部换成台湾的待遇的话，是不是都可以免签？这个是一个漂亮的、美丽的设想啊，但是到底能不能成为现实呢？那就是期待什么时候台湾能够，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能够把这个大陆给统治下来，或者说这个，对吧？大陆加入到这个中华民国的怀抱啊，这个对想移民的朋友来说，我觉得是一件好事儿啊。当然还有更劲爆的消息呢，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就是好像，当然这个是小道消息，不能够完全确定的啊，大家自己可以看一看。
说的是这个白宫的官员透露啊，这个美国将批准台湾在中共休斯顿总领馆原址设立台湾总领事馆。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设想是不是比刚才那个设想更加的劲爆一些啊？那是不是意味着就相当于说，美国到底是说是想把台湾当做一个独立的国家来看待，还是说要完全把这个中共国这个概念弱化，然后呢，把中华民国这个概念提高到一个很高的一个高度啊？这个是一个问题。当然，这个可能也要涉及到台湾那边是怎么想的啊？现在民进党执政下面呢，台湾可能更多的也不想再背这个中华民国的这个包袱啊，他就是想把自己变成一个独立的一个国家或者是什么。但是不管怎么样，台湾现在的这个现状其实应该也是非常的不错啊，就是不管是经济啊，还是控制疫情，还是这个整个民生各方面做得确实是非常好，可能。现在这个这种大统一的思想，其实怎么说呢？大统一思想可能是害了大陆的很多很多的人啊。其实如果说中国在中共统治大陆之前，中国处于像这种各省联盟自治那种状态的话，一直持续，我觉得也许不是一件坏的事情啊。最后它也许能够发展成一个类似于一个联邦国家，对吧？就像美国这种，对不对？其实这种对老百姓其实还是更好的。所以为什么现在，那些海外的那个之前的那个郝海东搞的一个叫什么中华联邦共和国什么之类的啊？这个是不是这个概念？我觉得也是一个很靠，不是说靠谱啊，是一个漂亮的设想。如果说这个设想能够成为现实的话，也许不是一件坏事。所以真的不要强求说，哎呀，大陆统一台湾还是台湾统一大陆啊这样的一个问题啊。我觉得其实只要能够在中国这个真的建立一个比较好的民主体系的话，大陆以后的发展，我觉得很有可能像台湾一样啊。当然这个。大陆的底子实在太差了啊，可能要花更长的时间，但是我觉得是有希望的。所以怎么说呢？如果说台湾能够对大陆施加更多的影响，不管是从一个好的榜样，还是从其他的方面，对于想移民的朋友来说，都不是一件坏事啊。当然，大家也必须得意识到，就是现在的这个冷战升级的速度是非常非常的快的。如果说冷战进一步扩大化，最后变成热战或者是什么样的形式，这个其实对大家的这个移民恐怕有一些不利的影响啊。就是刚才我们说了一些漂亮的设想，可能是好的影响，但是呢，如果说冷战变成热战了，那到时候大家还想这个战争状态，你说你还想那就变成难民了，对不对？那就不叫移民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怎么说呢？我觉得大家还是要早做准备啊，因为未来的这个事件到底会向哪个方向发展，谁也说不清楚。但是呢，你越早的这个行动越占优势。你看现在大家想出来的人越来越多，但是路呢越来越窄，就像挤独木桥一样，到最后呢就是，这个道路变得越来越拥挤了想出来的人越来越多，这个实际上对大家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选择，但是现在也没有办法，对吧？你如果现在不出来的话，后面恐怕会越来越困难，所以一定要早做准备。如果你下定决心了，准备好了，就赶快行动啊！这个行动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好，今天的话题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的收看，再见。